队名，我们组说是第2名，没人敢说是第1名。异性限度，为了解土壤液性行为，用阿泰堡限度定义其极限状态含水量。含水量会明显地影响其应力应变曲线，达到设计或是预防灾害之目的。器材介绍。实验步骤：将所有沙过40号筛，至少要50克哦。费尽九牛二虎之力，终于摇完了耶！将土放置半合皿中，并以药刀调匀。填土前，别忘了先调整仪器，确认每个螺丝都有锁紧。异性皿的高度若距1公分，差不多就是 ASTM 刮刀的厚度。可以开始填土了。填完土后，使用 ASTM 刮刀画出一条缝。转动易线仪摇柄，使易线皿以1公分落距敲击，每秒2次。闭合处要 12.5 mm 即可停止敲打，大约等于 ASTM 刮刀后端长度。记录敲打次数 N 后，刮取部分土样到蒸发皿，烘干测其含水量。重复以上步骤，直到 N 大致均匀分布到4个点。利用不同敲打次数对应的含水量做线性回归。敲打次数等于25下时，对应到的含水量即为异性限度。塑性限度为了解土壤其塑性行为，用阿泰堡限度定义极限状态含水量，可以分析土壤是否能提供稳定形状，或因缩性或异性造成大量形体变化。器材介绍。实验步骤：将土加蒸馏水以药刀调匀，并加水到能搓成土球。将土置于毛玻璃上，用手掌搓成3mm 直径的土线。若尚未发生断裂或皲裂，则将土线折合再揉，直到土线直径正好为3mm， 即金属棒的宽度。将断裂或皲裂之土样放入蒸发皿中，求其含水量。土样需至少5公克，且需有2个独立式样。计算过程：2个含水量比的平均值取整数即为塑性限度。粒径分析为分析土壤的颗粒大小分布情况，利用粒径分布曲线确认土壤的级配情形，和土壤剪力强度有直接的关系。利用斯笃克沉降原理来决定粉土或粘土等细粒土壤，故比重计分析法亦称为沉淀分析法。由于地心引力作用，粒径越大，沉降速度越快，即可借此得知粒径分布。器材介绍。实验步骤：取适当土烘干冷风至室温后，加入抗凝剂溶液，以玻璃棒调匀，并静置18小时以上。将土样洗入搅拌杯中，加蒸馏水至8分满。
使用搅拌器搅拌，使土粒完全分散，沙土约5分钟或粘土15分钟。将土液由搅拌器倒入大量桶，并加蒸馏水至1000 cc。以软胶盖压紧大量桶之口，上下翻倒，使土液混合均匀，历时1分钟，每秒2次。小心放入比重计后，自开始时间起算。于0.25、0.5、1、2、5、15、30、60、250、1440分钟量测比重计读数。计测2分钟读数后，需将比重计放入另一层蒸馏水之大量桶中，在每一读数之前30秒，才将比重计移入液中。计算过程：将以上数据代入下列公式，登楞即可得出以下数据。用以上资料绘出粒径分布曲线。那全部实验都完成咯。